前每天再忙都会抽出时间陪我，可到现在都不愿意搭理我了。他总是想掌握我所有动态，我连一点隐私空间都没有。他没以前在乎我的感受了，可我真的不想失去他。他每天都在疑神疑鬼的怀疑我，我是真的有一点太累了。掌声请出这一对，有请。男嘉宾小新，23岁，来自辽宁美容院酒吧老板；女嘉宾小婷，21岁，来自辽宁模特。有请两位，有请。欢迎两位啊！23岁啊？对，23岁。美容院酒吧老板，对，年轻有为啊，做买卖，模特是吧？谈恋爱谈了多久？我们俩是1月份在朋友聚会上认识的，然后2月14号在一起了，然后差不多就谈到了现在。在2019年的这个年份，是这意思吧？你现在觉得他多疑你，对吧？对，因为我承认婷婷非常的温柔善良，然后我跟他在一起之前我160斤，现在给我胖到200斤，但是后来我就觉得。你等一下啊，你说你过去是个瘦子？我过去是个瘦子。有照片吗？你要这照片一放，好多男生就不敢谈恋爱了啊！婷婷，你到底对他做了什么？我原本是觉得我养胖了的话，大家就不会惦记了，但是事实证明我是错的，养胖了也是有人惦记。对，就是这种疑神疑鬼有点太过头了。我哪件事做的过头啊？比如说秀恩爱这件事儿。我真的是比较不喜欢就是在朋友圈发太多东西。是这样的，老师，就是你觉得谈恋爱男生发朋友圈是不是一件很正常的事情？你可别问我觉得什么，我觉得什么不重要。是正常，我承认正常。那你在你朋友圈发个我照片，你正常宣扬一下我的主权怎么了？我是你女朋友。但是你不敢发，你怕什么呀？我之前有没有发过？是你主动发的吗？哪次不是我逼着你发的？我说我是发了，但发完之后最后升级，每天早上一条，晚上一条，中午吃饭再一条，然后如果我不发的话就说我装单身，就是我俩总因为这种小事去吵架。是这样吗？是这样，倒是，但是我是一个高调秀恩爱的人。所以你们俩会因为发不发朋友圈而干仗，是这意思吧？算是吧。但后来这个事儿已经不算什么了，因为我工作也比较忙嘛，然后偶尔我空下来了，我自己在家看电影，然后他问我什么，你跟你前女友是不是在家也这样看呢？总拿她去跟我前女友去做对比。哪个女生没质问过自己的男朋友？我和你前女友谁更好吗？那我突然想到了，我就正常开玩笑问一句呗。你反应那么大干嘛？你还惦记前女友啊？你这个玩笑让我开得很不舒服，你知道吗？那就是你惦记前女友。我没有惦记我前女友，为什么总要说我前女友这个事儿呢？那你反应那么大干嘛呀？我跟你讲，如果你没有她优秀，我不会选择跟你在一起的。你现在因为前女友也跟我生气？因为工作我可能接触的可能85%或者90%都是女性比较多，我这个是一定的，因为美容院很少有男性。对，然后酒吧的话，有些就是比如说小姑娘啥的，真的是冲我来的，真是香饽饽，或者说冲我那个合伙人来的啊。那我没有办法，他就总怀疑我跟我这些女顾客有一腿，然后甚至他怀疑我跟我同学有一腿。那个同学跟我从小学毕业一直处到现在的一个特别好的一个女生同学。那他为什么会怀疑呢？总有原因吧。要说这事儿我还委屈呢。因为那天我没去酒吧，因为我那天真是实在有点太累了，然后我就想在家休息一下，然后他正好也回家了，打把游戏吧，5个人一起开，然后算我有4个男生，另外一个是那个女生，因为上学我们就一起玩，然后游戏开完之后就开始游戏勿扰模式，就是他说的话没看见，没看见之后过几天我朋友就那个女生跟我说，她说要不我们就不要以后晚上打游戏了。我说怎么了呀？她说你女朋友找我了。我说怎么跟你说的？听听这话，是一个没有任何关系的女同学讲的，这在我们女生眼里就是挑拨离间。我同学怎么说的？我同学这么说的，我同学说，你女朋友找我了，上来跟我说，你为什么跟小星打游戏？你不知道她有女朋友吗？我就是她女朋友，我告诉你，今天以后你不要跟她再跟他一起玩了。你这让我跟我同学面前，我不知道怎么跟我同学解释了都。你让我跟我同学以后怎么相处？老师，你能听一下我的想法吗？好，听听听。我当时真的可委屈了啊！你整天他都没回我消息啊！那我自己一个人窝在沙发上合计，哎，他今天干嘛去了？他为什么今天又不回我消息？他是不是又跟哪个女客户？
又干什么去了？那这些事情，因为我没有安全感，这事情在我脑子里都反复的，每天都在想这些问题。我好奇你白天没事做吗？因为他之前不是他跟我在一起之后，他确实就是我说那个工作你可以就是抛一抛，我说你可以不用说像以前那么去接活动啥的，我说你在家待着就行，而所以说他才有时间，比如说帮我照顾家里啊啥的。嗯，因为闲的啊。听懂了，闲的。嘿，老师，我接着跟你讲那个事情啊。讲，我真的不是无故的去挑事情。是是是。那你说我男朋友一天都没回我了，那我上游戏，我就正好看他在，那我就查了一下战绩，他连续三天，他那么忙的工作，跟一个女生打游戏，那这个女生跟他是什么关系？什么关系？我不知道，我脑子里面就开始浮现各种剧情，然后我就加了那个。都有些什么剧情呢？就比如什么同桌的你啊，初恋情人呐、啊。要不就是新认识的女的。你没有看见还有其他三个男生吗？那我认识吗？我就看着那么一个女的，但我没想到那女生去告状了。我觉得正常好朋友的话不会去告这个状，这在我们女生他们俩不是关系不正常吗？对吧？对呀、啊，这在我这就是所以你都预设好他们俩关系不正常，你就应该想到关系不正常一定会告状，多傻呀！你看你，然后他就去告状了吧？告状了，告状了之后。告状之后我真的好生气，我说以后你不要就是再这样了，我有我自己的朋友圈子，你也有，我们俩愿意把圈子打开一点。我朋友，我男性朋友打游戏呢。那你跟你那些男模特拍照，我说啥了吗？老师，我要跟你解释一下啊，我是一个拍婚纱的婚样模特，那我的工作就是拍出来那些非常甜蜜的婚纱照，不然谁去找影楼拍啊？那我的工作那就是陪一些女生喝酒呢。你啥工作呀？你陪女人喝酒，是个女的就是你客户啊？我是酒吧老板啊。那男的你不陪呗？我男的我也陪，好兄弟啊。那怎么就那么多女的需要你陪呢？那我也不知道，我也不想这样、啊。你就是打着工作的幌子去处理那些莺莺燕燕。哎，我是真的，你总这么说，我身边有什么莺莺，我都让你从160斤胖到200斤了。200斤怎么了？猪肉今年不涨价吗？行，行，这还不算什么，同学这事儿我也忍了，后期因为找不着我就要去报警。那我不也没报吗？跟我说，你要是再不回我微信，我就进警察局报警。我太害怕了。那能一整天不回啊？我跟你在一起时候，这个事儿我跟你谈恋爱呢。我一天面对你家狗的时间都比面对你的时间长。那我不是在外面好好挣钱吗？我如果不好好挣钱，你能在家里就比如说就一天你想干嘛就干嘛吗？我多挣点钱，不是为了以后能让你过得更好吗？那我在家不累吗？你以为我天天容易啊？我一天天像你免费保姆似的，又给你洗衣，又给你做饭，还得给你遛狗。然后这些做完之后了，啥事没有了，开始想我和我店里的女顾客是吗？做完了之后，那我就找你一下呗，然后你就不回。我们今天过来，我是想把这些事好好的跟你说个清楚。我也想跟你好好聊啊。但你这个态度，我没有办法跟你好好去说话呀。你把你这些莺莺燕燕这些问题处理了，你多点时间陪我，那不就多好解决的事儿啊？我陪你，你能得到什么呢？我就是想让你抽空多陪一陪，我不想天天自己在家。我也想陪你，我要一个月挣2000，挣3000，我可以陪你。但是我不想一个月挣2000，挣3000，那我一定就要忙啊，对吧？我每天可能会从10点忙到后边1点2点。你觉得这样的话，我也谁理解过我呀？然后我回家，我也想回家的时候每天就开开心心的。是我回家有时候有点晚，或者喝的特别多。你可以就是好好跟我说的，哎，下回尽量回家早一点吗？你也不至于说冷个脸搁那地方一坐，然后或者找机会跟我吵架吧。我后来为什么不爱跟你说话，不爱回你微信，那不是因为你做这些事让我觉得很反感吗？我最反感的一件事，后来直接在我手机里到装定位了，就是有手机有添加 ID 那个功能，直接要把我的 ID 添加上去，要时刻知道我在哪儿。那还不是因为你从来你都不告诉我你在哪儿，你和谁在一起。我不想我每天在家只能在家等你，在家想你，在家猜你。那你如果要是不怕的话，那你有没有想过我为什么不告诉你啊？我每次告诉你，我告诉你实话你也相信我是在骗你，我告诉你假话你还是觉得我在骗你，那你说我不如不说了。你心里是有鬼吗？你为什么害怕我跟你装？你也可以知道我在哪儿，这对我们俩都好啊。我不喜欢。对对对，我来问一下，你们俩是怎么认识的呀？我们俩是在朋友聚会上认识的啊。他就觉得可能我比较好，然后就追了我一段时间啊。然后我觉得他也挺可爱的，像那个小吉祥物似的长得，然后我就说那就考虑在一起试一试吧，因为我这个人就是，如果我认真的跟你在一起，我就真的特。
建议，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你们两个彼此都不信任对方，跟异性相处不会越界。刚跟他谈恋爱的时候，你就知道他是做模特行业的。哦，对，我知道。对，你知道他，然后你也是了解他的人怎么样，你才确定跟他谈恋爱。但其实从恋爱到现在，你完全不信任他跟异性的交往。同样对女孩来讲也是一样的，你。其实我在想两个词儿的区别，一个是爱，一个是宠。
谢谢曲总。来，严老师。我也不明白为什么这么年轻的两个人，一个男生就自诩自己非常优越，我是老板，我赚好多的钱，我要养一个女人，不知道哪来的底气，哪来的自信哈。其实在你们这个年龄这个状态，健康的爱情是彼此滋养共同成长，我在你们身上都看不到成长。你把自己摆在一个上风的状态，其实让我们看起来就是你不尊重这个感情。真正的尊重和成熟的情感是，当我占上风有优势的这一点，我要低下头来呵护他的感受。他不赚钱呢，我不能拿钱说事儿啊。他没有工作，他是待在家里的，我不能老拿我的工作压他呀。这是成熟的爱情。所以我觉得你也收敛收敛自己的气焰，我养你啊，对吧？养着养着你就把小姑娘养伤心了，咱也做不到好好能够去照顾一个这样的女生，咱的年龄阅历成熟度都不够，就别揽这事儿。轻轻松松简简单单的爱情才适合你们。女生，我想跟你说的是，职业不分高低贵贱，但职业各有各的特色。我们还有那么多军嫂呢，还有那么多医护人员的家属呢，他们的伴侣可能没日没夜的工作，难道就天天打电话要去看着查着吗？既然你选择了这样一份职业，是要用夜生活来赚钱的人，请你尊重他的职业。如果你尊重他了，发现他不值得信任，你可以选择离开。你既然选择了他，就要信任他。你总想着那盆水是脏的，他就变不清澈，好吗？希望你们都能快快成熟起来，谢谢。谢谢严老师。来，涂老师。说两个字啊，你们不要介意啊，就你们俩都有着挺好的颜值啊，但你们今天在台上的表现让我感觉很庸俗。你们加起来的年龄还不如曲伟大，估计曲伟高颜值好身材，但即便于此他没有。
坦诚。来，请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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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请关门。来，看看他们自己的选择是怎样。请开门。